我们这个工作累是肯定会更累的，但是呢，我们要保证居民物资送到家，那是我们的工作。老人不容易，他们的物资必须得到保证。17点了，到晚上10点，有另一班来接班啊。哎，辛苦吧，那也为人抚慰。回到家以后就马上就要3天了，3个人到4个人，值夜班，后半夜也接受后半夜样品，保证24小时值守。